会后台晚安，观众朋友们午安，我是敖国珠。今天带大家持续关注九月政治风暴啊，今天是差不多了哈，九月即将要过完，但是它会在九月底就做完一个了结吗？啊，今天这两个事件呢，带大家一块来关注啊，恐怕风暴还要烧下去哟。好，那今天一大早的时候，国民党开了个记者会，正式宣布说，原定在29号要来召开的19全的全国党代表大会啊，现在取消了。好，到底取消到什么时候开？到底到哪里开？啊，众说纷纭呢，其实现在没有个定案哦，都还是打问号的一个状态啊。会这么做是因为不想跟党内以及党外的反马势力来正面对垒吗？很多评价都出来说这是害怕了，但有人说这是很好的一个招数，该怎么解读？我们待会带您来分析。还有一个消息是高等法院也宣布喽，那么国民党针对王金平的假处分案提的抗告，在26号星期四的下午要公开开庭了。好快的话呢，哇，大概周末之前应该就会有结果。我们来看到这个事情的发展了，马总统是要等到抗告有结果再来清理战场吗？重点是我们要关注整体的所谓九月政治风暴的发展的过程当中最重要的核心议题，叫做国会议长帮反对党的党鞭来关说司法案件，这是大家可以接受的吗？那今天呢，立法院又开大会了，王金平跟柯建铭呢，当然也就在立法院进出自如，但是行政院长江宜桦到现在依旧是上不了台，无法做施政报告，这样一个所谓颠倒是非的讽刺状态，到底还要持续到什么时候？我们今天也要来节目当中告诉大家，在香港啊，这样一个妨害司法公正的一个罪名，等同谋杀哟。在台湾呢，台湾顾问团关心台湾，我们先带大家介绍今天的来宾，再来好好的做讨论了。好，现场今天请到了四位来宾，先为您做介绍了。第一位我们介绍是资深评论员沈富雄沈大佬，大家午安。好，今天现场还请到是新北市议员陈明义，国书好，观众朋友下午安。好，今天现场请到文化大学教授邱毅老师，大家好。好，现场另外一位时事评论员是陈金兰，大家好。好，我们就赶快带你看看，是今天早上一大早，国民党在10点钟的记者会宣布，哇，929的这个全代会要取消，哇，大家吓了一大跳，应该怎么解读比较好呢？我们先看到国民党到底是什么样的理由来做取消。基于社区住宿的安宁及民众安全和权益，决定将全代会延期举行。国民党秘书长此话一出，跌破众人眼镜。距离9月29号国民党19全会剩不到5天，却突然破天荒宣布延期。台北市威免民众发生冲突，将使民众遭受权力的损害。19全会不会有王金平？国民党还在头痛。不过当天却有一堆民间团体要上街抗议，包括全代会国父纪念馆现场的官场工人连线，号召要对国民党丢鞋。开到还有黑山军聚集，就怕场面冲突难看，国民党只好改期改地点。传出19全会将在10月26号改在中山楼举行。你要跟万年国会一样，躲到阳明山中山楼，我们照样追杀到底。抗议团体扬言，不管国民党19全会改到哪里，都会一路紧跟，并请维安因素如何排解沸腾的民怨，而不是东躲西闪，或许才是执政党要认真面对的。真新闻台北综合报道。好，我们来看到那理由，听到很清楚，一切是维安安全的考量。当然，维安工作不只是参与党代表大会的所有的人员，包括马总统在内，当然还有周边附近住家的安全社区的安全。所以最后告诉你，真的是在这里做很深层的一个考量，特别是警方建议改地点吧，于是呢做了这样的一个拍板。那我们来看到说，那现在的礼拜天就要登场这场全代会，在5天前做了一个取消，而且现在不知道什么时候要开哟。传出的10月26号，以及传出改到阳明山的中山楼，都是传闻。国民党可是到现在还没有拍板呢。我们该怎么看待？这是一个权宜之计，这是个不得不的结果，还是说它根本是国民党在逃避问题哦？首先请沈大来为大家来做分析。平常一讲，我也吓了一跳，你也吓一跳，大家听都吓一跳。开始觉得说国民党真的这么没用吗？但是稍微想一想，也不无道理啦。所以我非常细看的曾永权的声明稿，是他里头他是考量这个社区的安宁跟大家的安全，他说执政党这个大家的安全是最重大的考量，国民党本身的厉害不重要。讲的义正辞严啊，我觉得只有部分有道理啦。我觉得国民党真的是担心，而且怕，因为现在马英九跟他拖累的国民党啊。其实他的心呢虚得很，虚得很。所以呢，平常你讲这几个团体3个4个都没关系，除了合适反合适，这是一个大议题，全国性的。而且反合适这是不是第一次上街头，没错，反而是已经走好几次，都是走老了。但其他那些，比如说大埔事件啊，比如说
官场案啊，对，这些凭良心讲啊，都是局部性的单一议题，在民主政治的社会里头，不是没办法处理的。难道都要走上街头，都要去包围执政党，都要上凯达格兰大道？这是非常奇怪的。哦，你看，比如说这是在中国大陆的话，难道都要上天安门吗？如果在美国的话，都要到国会广场吗？这不可置信，你知道。所以莫言啊，这个诺贝尔文学奖，但是台湾没有什么大乱，台湾只有小乱，小乱都在立法院。我是同意的，所以呢，我才这么写。你看，今天呢，马英九跟国民党是把他们自己啊搞成什么呢？就是小感冒变成肺炎，小细菌呢变成败血症，而且呢，就是小细菌不止一个、两个、三个、四个小细菌呢，他就怕了。所以他把它停掉，是不是没有他的道理？因为这个国父纪念馆，这个易攻难守了，何况他只是借了一个大会堂，他其他的部分还在运作，那周边就是人也蛮多的。但是你国民党也好，你这个全台北市的警察局哈，怎么大的场面啊都看过了嘛，对不对？这个也是不会比以前的最大的反抗场面更大吗？大概不会。但是他真的怕了，他真的心虚了，把他往后延一个月，延到10月26号，听说是要在中山楼，这都听说还没拍板。对对，听说了哈。他也许这个样子，那个时候马英九的气势稍微回来，尤其是这个礼拜的那个裁定，对，也许对他有利。啊，你刚才说要清理战场，我觉得如果裁定对他有利的话，他战场都被我清理，自然的这个形势就会渐渐的对他有利嘛。是，还有中山楼相对于国父纪念馆，中山楼是比较不容易攻啊，而且比较容易守哈。所以呢，就说一个月的延缓，也许对国民党想来，也许会比较有利。但是今天他敢开这个口，对，说我要暂停，然后往后延了，也有很大的勇气啊。因为这个平常你讲哦。这是有点丢脸了，有点丢脸，但是也还好啦，算是执政党手中可以玩的一个牌，这个牌玩起来，起码这个周末没有动作，起码那个929骂很久啊，他名字就要改了，他929就不行了，对不对？他929就不行了，还有所有路权的申请啊，通通无效，通通无效，所以今天郑永乾说他对海外或者中国大陆来的党代表感到歉意，其实他如果。也让做人了哈，他应该要想对这些反这个要上路的这个团体啊，他应该感到歉意啊。比如说你们的路权要重新申请啊，名字要修改啊，真的很不好意思嘛。他如果能够讲的，我们会觉得国民党还蛮贴心的。好，所以这个动作到底是一个不得不的结果嘛？那么现在呢是会缓和的是这个所谓国民党外部的，就外部来自于民间的反弹的力量、反马力量，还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要防的、要小心的，还有自己党内的反马力量。好，那国民党的党全国代表大会到底在做什么？延后有没有什么样的影响？我们接着请陈议员带大家一起来看哈。全国党代表大会呢，当时选了党主席之后就要来开，因为呢党主席要重新不管叫重新宣誓还是叫交接，那重点还有中常委要宣誓嘛哈。所以呢党主席做了宣誓，还要提名党的副主席，只能全力的一个改组嘛哈。重点还有什么？这边看到有行政院长要提政务报告，立法院长要提立法工作报告，国民党的秘书长要提党务报告。这在也看到立法院长提。一个立法工作报告，这边就是一个怪了哈。立法院长到时候，如果是929的话，会是王金平吗？如果延到10月的话，还真的可能不是他吗？抗告结果这个周末是不是会出来？现在是纠结在这，但其实有点且战且走的一个味道。我不知道陈议员，你今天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你怎么样的看法？有新闻已经写出来说，你觉得哎呀，做了一个聪明的决定，但其实呢，刚大佬也说。蛮丢脸的，因为才开前五天开会前跟他突然取消，其实哈也真的是实在是不行，马总统马主席只好自己做这样的拍板。有一位媒体人说，面子是最不值钱的东西，所以丢不丢脸，坦白讲，可能今天会有一点点颜面无光，好像泱泱大党就为了一点点小事。我所谓的小事是什么？这些火花，就像刚才沈大佬讲，他这个火花不是今天才有的。小事我能讲，你不可以讲。对，执政党是大事，偶发之数哈，偶数偶发之数。因为这样子去延期，那我也觉得不难。但是讲的太过于光面堂皇也不好。假如说为了居民啊这些，其实那个地方也没有攻守的问题，而不是打仗。像刚才我看到有好朋友讲说，我走到哪里我都要杀到底，我觉得没那么严重。公民团体或者是
不认同国民党的，或者是希望出来对马英九表达不同声音的，我觉得上街头是他们的，这是我们的民主的多元，也是他们的权利。但是如果说是要针对我们的全代会来捣蛋的，来故意来乱的，那也不必要。那我是认为这个氛围里面，我必须先说明了，过去我从15、16、17、18全代会啊，是都参与，大概这后面都不重要哦，这前面而已吧。这个后面这几项啊，这个哎，对对对对，这边还可以了。对对对，后面这边来讲呢，大概就是我们的抽烟的时间。聊天的时间准备去外面喝咖啡吃便当的时间啊，一次会二次会三次会，因为这些真的不重要。好，那他怎么报告大家也不听，但是很尴尬的是这个很重要，立法院长，其实国柱刚刚提到了，如果我们是929，可能他不是院长，也可能还是院长。对，那如果说因为如此有多重的考量来去把它延期，我觉得这是好事，我觉得这是聪明的。为什么？因为这主动权在于我们，而且这可以肯定是把冲突的风险降到最低。至于是说有没有人说这是敢不敢或怕不怕的问题，我觉得政治人物要有大智慧，该冷的时候就要冷。例如说马总统在洪仲丘的告别式他去出席，我就认为那是不聪明。你去没有一个人会认为你是悲天悯人，你是认为你是来关怀他，来对他表示敬意，大家认为你来似乎是再一次的耀武扬威来羞辱大家，所以现场的群众给你都是非常恶质的恶言相向。那包括了这个苗栗大埔呢，张老板张耀菊张老板，我觉得第一时间是县长要去，我觉得也不太妥，除非家属说 OK 你来，家属没有同意，你根本不要去，制造现场的混乱。因为我觉得中国人以死者为大，台湾人依然是认为婚丧喜庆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当你没有得到家属同意你去的话，都会造成人家不舒服的感觉。一样，如果今天是我们家在办喜事，那如果我们不请自来的客人，他要表达不同的意见，那我不能说他错，可是我可不可以不接受？那我已经到这种地步，说我来改期配合你们。刚才沈大佬讲的是我心中的话，我们不敢讲说啊，你们辛苦了。但是如果是我的话，我更漂亮的一句话就是说，我们愿意把场地交给你们，时间交给你们，因为你们已经申请好了。那个叫官场话，叫场面话。可是真正大家人民关心的是，国民党全代会往后延期，那是你们党内事，对我们国家发展有什么影响？我认为往后延事缓则圆。当然这事缓则圆的过程中是原因是什么，现在已经不是国民党内部的纷争，现在整个氛围变成是什么，所谓的九月政争，所谓的王马之争等等。我等一下可以甚至可以给各位给你看，但我觉得现在都模糊了焦点。最近这两天在讨论的是，我把旁边周遭人都通通出来打一顿，变成黄世明也是关说的嫌疑人啊，这个监听又变成违法什么，把本质的问题都忘掉了。如果我们全代会这个焦点先暂时让它移到旁边去，不管是十月底或者是十月中，这个暂时不论，是不是阳明山暂时不论，往后延，利用这段时间把立法院跟行政院的问题赶快解决，今天到底院长能不能上台，再来未来在他们所谓的王马之争，我们所谓的官说疑云能够厘清的情形之下，我觉得我们开这个全代会会比较好。因为有记者媒体问我说，在昨天之前问我说会不会去，我说当然会去，他说那你是提马还反马，我说党内没这个问题，他说有，党内已经形成一股反马的力量跟一股挺马的力量，不要在全大会的时候有国民党的党代表两派人出来，一派叫做挺马，一派叫反马，那是很难堪的。但是如果在事缓则圆的前提之下，把这些事情厘清了以后，我觉得我们专心来开我们党内的会务，那其他的社会运动或者社会议题，让其他社会上媒体去讨论，我认为这样对国家对社会的安定是好的，是聪明的。好，这是到底是聪明的决定，还是仓促的决定，还是不得不的决定啊？其实分析起来真的是大家说法都有，但重点是说，那接下来问题如何一件件的来解决啊？光看到这个所谓的抗告，那反正接下来要开庭，开庭就会有裁定，大家可以再等啊。那么抗告结果何时会出炉？那么输的那方会不会继续再提抗告？所以他恐怕司法路还有一小段时间要走。那么在立法院的部分呢？今天呢，江宜桦院长来到立法院，到目前为止还没能够上台报告。不，我们来自立法院最新消息。王金敏院长挂报警啊，今天一定让江奎上台。好，这是最新的说法哟，我们赶快请现场记者甄一甄来告诉大家。持续带您关心来自立法院的最新消息。待会2点半呢，立法院将会来继续开议。那么今天中午的时候，王金平院长他也说了，如果根据这个程序来走的话，在下午的时候，不管早上的朝野协商到底协商的如何，但是他就是一定得要邀请行政院长江宜桦上台来做施政报告。但是绿营今天还是不断的在呛虾说，如果江宜桦不道歉的话，你也别想上台了。这句话说来呢，好像是下午的时候绿营是不是会有杯葛的
动作，希望这个不让江宜桦上台呢？而且另外一个大家关注的重点就是，如果江宜桦他真的上台了，好，首先第一步呢，按照程序来说的话，他必须要先向王金平来鞠躬，而且呢，第二点就在做施政报告的时候，他也必须要称呼王金平为王院长。好，这两个关注的焦点，其实这都是平常的程序，但是在九月政争风暴之后呢，其实大家就对于这些妹妹嘎嘎感觉是相当的敏感。我们先来听听稍早王金平怎么说。其他呢，我表明说我本人就是等于当事人，所以我不便表示任何意见但是下午我一定要依照程序走，就是要处理完报告事项。那报告事项处理完以后呢，我就是也是依照议事日程所安排的，要邀请江院长上台报告。所以不管好，其实在今天下午两点半，大家要关注的第一个就是江宜桦会不会上台，还有上台之后跟王金平的互动。那么另外一点就是呢，不论这个待会呢江宜桦会不会上台，总而言之呢，这个第二位要来质询江宜桦的将会是民进党的党团总召柯建铭。这个官说案的很多的这个关键人物呢，在今天都会现身立法院，三个人包括柯建铭、王金平还有江宜桦的互动，也将都会成为关注的焦点。两点半的时候，我们也会随时为您转播来自立法院内的最新情况，请您持续锁定中天新闻。先把时间还给彭内。好，我们谢谢我们的记者郑义珍在立法院带给我们最新消息。那么待会两点半钟正式的一个开议刚才王金平院长挂波警了，说呢，接下来他一定要按照程序来让江宜桦院长上台做报告了。好，我们看到这，我先请教金兰，这个消息是最新的一个发展，但是这时候院长好玩他强调了那么一句，一定要按照程序让这个江院长能够去上台，那之前都没有按照程序。上个礼拜其实我们看到是那个民党的黑衣人他们整个穿黑三军挡在那里，那他上个礼拜其实也某种程度上也做了一定的保证，也就是说国民党在这一波里面把球丢给了民进党，丢给了王院长，那王院长来面对整个的议事处理，那他到底后面大家看到是不是民党是不是保王党，然后整个议事是不是真的能够运作，所以那个球是已经丢出去了，所以上个礼拜二没有办法上议场，这个礼拜二的今天早上也没有办法上议场，所以压力非常的大。那在这种状况下他当然很想让那个王金平上不是让那个江宜桦上备询台，可是民党到中午以前还是在扬言说如果不道歉其实不可能给他上这个备询台，那这中间有没有唱双簧，我们大家待会可以看就是说在这里面是不是有一个巧妙的地方让这个民党有所退让，让那个江宜桦在某种形式上做了一定的表达，然后再上这个备询台，他一定要有这样子的一个动作，那这个动作的套招他整个的形式大概是什么样，待会可以呈现出来，那基本上他必须要有各退一步，那这个退一步必须要民党要退一步，那江宜桦也要不强硬那我们看到他是很强硬，也要不强硬的在这里面答应才有这样的一个可能性往下演。那目前来看到中午整个看到的这个状况还是非常的僵持，各方面的意见还是非常的僵持的当中，所以我认为当然是希望他能够让议事顺畅，因为议事顺畅能够脱身的是王金平，对，那空转的这个压力就不会在立法院，对，那这一天又花了多少钱，然后行政院又不能做事，立法院又在这里面等等等等，像这样子的一个压力他通通可以移开。那可是还有一个就是到底要不要道歉，那我看到的是国民党在这边是这个冲突妥协进步那个这个妥协的点在哪里现在还没看到，江宜桦还是非常的强硬，所以这一场戏还有的瞧。那我要补充一下，就是刚前面两位讲的，今天九二九如果没有上街头，它其实会蓄积更大的政治能量到十月十号双十节，现在已经在集结，九二九不上街头，那更大能量就是你没有办法让它疏导宣泄的可能，它会更大的集结那个集结到时候在双十节国庆的那个状况，那时候红三军的那个双十节的场面是很难看的，那现在来看它也会造成你今天暂缓
啊，那暂缓让他发言发言发言到最后是不是要截肢，那你也必须要面对这样的压力，这是国民党在处理这件事上他必须要去考量的啊。这个后坐力的部分哈，说虽然929暂时是停了下来，但是金兰这边提到马上要迎接的是10月10号的国庆大典啊，当年红衫军在国庆大典是闹过场的，那这一年呢是大家有没有考量到接下来在这个场面是不是会更难堪。好，那当然我们现在刚刚插播进来最新消息是2点半江宜桦可以上台吗？是什么样的形式上台，我们随时在节目当中及时的带大家来看。好，不过回到说，那到底这个929这样子一个取消的一个铺排，到底目的所在何来？我接下来就请邱毅老师带大家一起来看啊。那其实，在2009年莫拉克风灾的时候，当下是个天灾嘛，所以当年的这个全代会其实呢是中常会通过决议之后来做延期。那这回据了解是昨晚嘛，总统呢在国民中央党部听了党部的报告之后就拍板了。我不知道这个对党员来讲会不会在意中常会的那个形式又不见了，又是马总统马主席的一个人说了算啊，那个会不会又引发很多党员的一个口实在这里？是这样了，因为民主政治里面抗争，本来就是一个常态，作为一个执政党，也是民意陈明义所说的泱泱大党，面对来自四面八方，对，即使排山倒海的抗争，你要做的是解决跟面对，而不是延后逃避。是，你延后逃避到10月26。你看到的结果一定如你意吗？你到10月26，你认为这一股要抗争的人没有办法做有效的一个疏导的话，他到10月26他就不抗争了吗？你一到阳明山中山楼，你就会比在国父纪念馆更好吗？所以你一延后反而是示弱。我认为这时候你面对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就是依照危机发生了嘛。危机发生了，929，我如何让929的火能够降温？我能够让危机的警报能够解除，这才是重点啊！那怎么解除呢？就个别来解除吧。929骂英九怒火联盟，是一个资深媒体人所带领推动的。这个资深媒体人跟一位与马总统非常好的现任的国民党中常委邱姓中常委跟我同姓的，好得不得了。你难道不能做有效的疏导吗？你只要让里面带头的人，像我在处理这所谓的社会运动的运动的时候，你要去找那个 key man 嘛。那个 key man 如果说愿意帮你在里面做个协调，这个火就会降温嘛。是，好，那全国官场工人年限，那更容易处理啦。里面的头一个姓吴的，这过去也曾经跟过郑春琪，当然郑春琪现在对马也不是很满意，但是这位姓吴的人到香港念了博士学位回来以后，他也很理性啊，他有人可以跟他说了上话啊，可以沟通。对，那另外还有一位在里面带头的毛振飞，毛振飞过去更是挺马的大将，这些都是有管道可以沟通的。再者，全国官场工人年限如何什么的火降温？因为他们当年在十几年前，联福啦、福昌啦、东洋针织啦，那些所谓的坏老板很多现在在台湾哦。你如果政府决定帮他们代位求偿，或者把这坏老板抓几个来，逼他们把当时机械员工的薪水给吐出来，你不觉得就让这些所谓的全国官场工人年限或者想来插话的人师出无名，这火马上就下降了。是，好，那至于反核四联盟的话，你有个公投在那个地方啊，对，我公投就让大家来决定啊，所以你能够使很多想要抗争的到最后失去了箭靶，失去了着力点，这个才是解决危机、解决冲突、面对危机、面对冲突的好办法，而不是延后嘛。对，好，那我回来稍微补充一下，我觉得王院长王金平现在心里一定很急，因为如果江宜桦始终不能上台，是对王金平来说，他在立法院的功能与角色，过去被神化的功能与角色，他就会弱化嘛。没错，但是他这一点被折旧光了以后，这时候民间对王金平的支持与同情会减弱。没错，所以就王金平来说，现在最急的一个是他，他应该如何想办法在协商里面要对民进党施压，让民进党同意让江宜桦上台。对，我认为今天下午应该会有转机。是，好啊，这是老师帮大家分析啊，老师在教企业管理危机处理的部分，马上告诉大家一点题啊，来这边攻破的一个关啊，这方法其实不难，但是有没有心要做我们不晓得。所以面对现在的这样排山倒海而来，而且不只是外部，我们说连内部，国民党内部是不是在这
里给马英九总统也是马英九主席相当大的压力，但压力要如何去化解，还是我们之前常讲，因为大家说嘛，马总统没什么朋友哈啊，所以不喜欢跟大家去搞博，所以这个问题要怎么解决，目前看不到。其实在国在党内的部分呢，中央委员选举到中常委选举，其实挑战就非常之强了。那么九二九延到了，不管是十二六还是什么时候，但其实问题能不能够解决，目前都还是一个未知数。我们就休息片刻，待会儿继续来讨论说好。那江宜桦院长待会两点半钟上得了台吗？他是以什么样的姿态上台？大家都在等着看。但重点是，其实刚刚我们来宾分析到了，再不上台，压力全部会回到汪金平一个人身上。重点恐怕也不只是民进党的杯葛而已。这场戏，我们待会回来同步带你掌握。